我现在在纽约，忙碌一天要开始了。OK， 我们现在正在拍一个，我跟你说，这是特别有意思的。我们现在在一个 vlog， 在我的一个 vlog 里面，有没有像《盗梦空间》，但是到 vlog 空间，就是 vlog， 就是我们在拍一个 vlog of， 我们的内容是有人在拍我的 vlog， 然后呢，你在拍，有人在拍我的 vlog。这一天已经来到了，今天是 Pittsburgh 的时装秀。我们有这个鸡肉的香肠，有这个薯饼，然后就是炒蛋。灰西装的这套还是非常有意思的，因为蛮有层次感的。是那种正式和随意同时的存在，我觉得这个可能就是 Pittsburgh 喜欢玩的这种反差。连体裤这套里面的卫衣是 M&M 的合作款，我想重点说一下，因为它非常的可爱，所以在拍这套的时候，我就想做一些比较危险的动作。坐在这个站台的边缘上面，最初的想法原本是想要跳到轨道上面拍的，但是工作人员阻止了我，因为卫衣上有 M&M 的图案，就找了一包食物来当道具，边吃边拍，从触觉、味觉，然后再加视觉去感受这件衣服吧。刚刚 Pittsburgh 拍完了，然后呢，现在马上要去看 Pittsburgh 的秀了。I need a ticket. 不用刷脸吧？如果我没有这个，我也是进不去的。I mean, we can try. 进不去就算了。Ma, MA, so Victor Borchan Ma. Okay. Hey, can I look? Yeah. Oh my God. How you doing? What's his name? Comet. What's up, Comet? How you doing? How you doing? Oh, these are my favorite dogs. These are my favorite dogs.我是第一次来看Pittsburgh Men 太平鸟，整体感觉还是非常酷的。我觉得首先音乐跳得非常棒，因为我觉得其实对一个时装秀来说，其实音乐是非常非常重要的。一个高领的 top 代表当代中国的，我觉得非常非常好。倒数第四套上面是有今日头条啊，我觉得它的那个 graphic 用的那个非常非常酷。最后一套我自己非常非常喜欢，就是它调皮，但是再加一点端庄，所以我就觉得很有意思。挺酷的，刚刚有看到几套，我还蛮喜欢的。